手拍西瓜，上次你们都说我那西瓜太大了，所以拍不开。这一次来个小的，你看这个小，这个小，很小。然后咱们试一下。哎呀，这个声音挺脆的啊，比上次那个声音好多了。看一个手指都不太好使。哎，流汁儿了。我操！可以开开了，这回真的开开了。哎哎，我去！这小皮儿超级棒。这算成功吗？挺甜的。